周内会议自然生产，痛到想念老公丹丹。对对，三毛卡什么？什么？真的又有喜了吗？对，哈利就讲完就走了，真的。他也怀孕了。孙永贤吗？对啊，双胞胎。后者想起艾利克斯 Jenny 将主持高雄梦时代跨年晚会，话锋一转聊到生子计划。有没有计划？有没有计划？有没有计划？有啦，其实一直想要有，但是就是没有，就顺其自然。自然，随时之间没有避孕的状况。没有避孕，而且我们频率高吗？就是我是说。频率高没有用，哦、要郑重红心才有用、哦，要准啦。对呀、啊，他问爱人吗？对，还是是啊，对专家、啊。所以有计划到底是怎么准的？因为上次生有点辛苦，对不对？对，对，38个小时。哎呦，也会用同样的方式吗？还是说算了，我们就直接剖开这样子？没有，我还是会希望是这样。还是这样子、啊？对对对，因为剖腹你的后遗症其实是比较多，所以你还要再。回复或是什么也是比较辛苦的，屎会喷出来。对啊，在生的时候屎会喷。你有赔哦、喔，你有赔过是不是？屎大便啊 ，shit， 这个会裂到肛门。所以你看过了、喔？我是在另外一边的，我不敢去那边。但我老公是在摇滚区，他是把他假的，把他拉出来。哦，天哪，那没有屎。哎，那个痛可以形容一下吗？如果是一到十的话是？11，就是对啊，就11、12，那很难超过到10了，有比脚趾头去踹到桌角还痛吗 ？OK， 我是这样形容，我说每一次阵痛的时候，就假装我的手里面是我的老公的蛋蛋，然后我就。